雄屏东交界的万大大桥传出沦为了改装车竞速天堂，有车友涉嫌在桥上飙车，而且还自定了起跑线，比谁快，自封是地下杯，等于是跑给警察追。万大大桥变成飙速现场，目无法纪，远景也要调监视器查办。咻的一声像阵风，飙车竞速比谁快，引擎声好震撼，蓝色小货车就地变观众席，好几个人聚在车斗上围观。现场自定起跑线，一轮比过一轮，压车还跳过 lane， 比快当然也要比帅，但有人似乎没戴安全帽，有人没开大灯。更夸张的，这里是万大大桥，竟敢桥上飙车。骑在大大的变变叫，还使只嘎嘎叫，阿妈也甩哟，阿吹又个风咯。重回万大大桥，路很直很宽，加上深夜车少，疑似因此沦为改装车竞速天堂。十几台机车趁周末找刺激，还自封地下杯，等于跑给警察追。扩大调阅周边监视器画面，以厘清违规事实，并通知在场行为人及涉案人到案说明。涉及危险驾车，警方要查也展开防飙勤务。刺激找乐子，找错地方，警方可没要就这么算了。记者苏世伟，屏东报道。